那棵树好美丽，甚至美丽到有些说不出的妖异。舅舅，大家，你是想告诉我们这里有什么特别的东西吗？他怎么消失了？这里有，直到最后，那个女孩所祈愿的都是村庄中的人能够得到救赎，但牺牲是不会换来救赎的。那只残像就是为了传达女孩的愿望而留在这里的吧。对不起漂泊者，我感觉这里太冷了，我们可以先回去吗？抱歉漂泊者，在那下面让我觉得不是很舒服，那下面的风几乎是静止的，但我仍然感知到了很多情感和讯息，来自多年前的悲鸣围绕着我，大家许下愿望时的凄寂、愤恨、绝望，和那本日记上所带着的深深的悲伤和思念。日记的主人在思念什么呢？是之前平和的生活，还是思念一手促成这一切的骨肉之亲？抱歉，我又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了。我真的希望从此荆州不会再发生这样的事，但我还没有这样的勇气和信心。这也是我成为踏白的原因。我希望自己能有勇气和信心去阻止这种悲剧发生。我无法阻止这个世界的悲鸣，但至少我要尽可能阻止身边的悲鸣。你也是这样想的吗？谢谢你漂泊者，事情已经发生，怨天尤人或是沉浸于此都是无用的。回去后我会将发生在这里的事件和得到的线索整理好上报。我们回去吧，一起。
家。哼，声音在消失。抱歉，还是没能。吗？尖尖的，长长的，一下就能把怪物撕碎。你们真的想知道？想看，想看。哼，那就让你们见识一下。啊，是糖果耶！拿去吃吧。虽然我没有你们想象中那么厉害的爪子，不过糖果倒是有很多哦。你看，我就说它没有那么可怕吧。谢谢大哥哥。不用谢，明天记得来看我们的诗舞演出。嗯，我会记得的。身上散发出的气味，陌生、强大，但并不邪恶。想必你就是那位漂泊者吧？你好，漂泊者。早就听说城里来了一位不得了的客人，今天可终于让我碰见了。我叫林阳，很高兴遇见你。祝你所行皆坦途，所求皆如愿。你果然很特别呢，握了手，我们就是好朋友了。瑞士团正准备举办一场大型的诗舞演出，我现在正在为他做宣传。狮子舞是荆州的传统民俗啦，通常是由专门承接诗舞演出的游行剧团负责，就比如我们瑞狮团。说到荆州的民俗活动，那可就有的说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排练了一天，肚子有点饿了。哎，要不我请你吃顿饭吧，边吃边聊才有意思。这就是荆州人的待客之道了，相信你之后还会有更多的体会的。啊，不过眼下我还有点事要做，现在还是有不少私人的事务需求找到我，有些恰好和明天大型事务的时间冲突了。事务表演对于荆州人来说意义重大，如果只是单纯把这些委托推掉，未免会让大家感到遗憾。我在想，
或许我可以把这些需求与大型事物结合一下，做到多个愿望一次满足。而且针对不同的需求，我们为其准备的事物也有不同的表现形式，所以必须要调查清楚客户们真正的需求才行。漂泊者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不如跟我一起吧。这些客户都和小吃店顺路，路上还能为你介绍一下金州城的风俗。比起单纯的道听途说，亲自感受一下或许比较好哦。好，那我们就出发。我想想，第一位要见的委托人不远，或许你也见过，我们穿过这座桥再往前走一段就到了。来看看先行工业的周边吧。你们是大吉大利，五福临门。见面就说吉祥话，看来你们是瑞狮团的人呀。您好，是为了我家老爷子的寿宴来的吗？我们预定的时间是在明天，是不是记错时间了？啊，是这样的，早些时候边庭为民众们预定了一场大型事务演出，时间上正好与您的委托冲突了。原来是这样啊。但我在想，能否把您的需求融入到这场大型事务之中。我家老爷子最喜欢和大家聚在一起热热闹闹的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想他一定也会很高兴的。我想再确认一下，老爷子今年是60大寿，对吧？是的。我记住了。那么到时，我会在舞台上转上6圈，就当是为老爷子献寿了。狮首足踏天罡，环绕寿星而巡，就是为寿星献寿了。年过一巡一圈巡，福寿延绵，并不尽。有劳您费心了，我会将这个消息转告老爷子的。好了，下一个委托人，我记得应该是一对年轻的情侣。永结同心，百年好合。是羚羊呀，快来快来，我们正在准备喜糖呢，给你一块。谢谢你们。关于二位之前想委托的事务需求，有个事情可能要和二位商议一下。边庭之前已经预定了一场大型事务演出。那我们的委托是要取消了吗？我和我的爱人都是土生土长的黄龙人，一直都想体验一下传统的醒狮证婚仪式来着。这是一种互动性很强的仪式了。新郎新娘会分别立于狮首两侧，等待狮首张口，新郎新娘便携手深入狮口，狮首旋即合嘴咬住，此举名为咬定，象征眷侣永不分离。我非常明白二位对这种仪式感的需求，也不想让二位留下遗憾，但我相信二位情比金坚，仪式也不必拘泥于醒狮证婚一种，不如二位就在明天演出狮首约到最高处时交换定情信物，锣鼓齐鸣，烟火漫天，在这样一场盛大的演出之下订立誓言，也是一种独一无二的仪式。寓意呢，就是海枯石烂同心永结，地阔天高比翼齐飞。羚羊还是这么会说话呢。其实我的爱人将来也会去到边关作战，想必这场演出对他来说也意义重大吧。阿胜，你觉得这个提议怎么样？只要你喜欢，我都听你的。那我们再考虑一下吧。没问题，随时等候二位的消息。
还剩下最后一个客户，就在不远处，也是我要请你吃饭的地方。我的肚子又开始咕咕叫了，等会儿一定要大餐一顿。就是这了，老板，门梁高悬狮吼叫，生意红火步步高。哟，这不是羚羊吗？是我的事务表演有消息了，找瑞狮团提事务需求的人那么多，我真担心排不上号呢。我狮吼叫都买好了，就等开业那天挂上，让你带上狮子头一口将它吃下了。老板，事情是这样的，边庭那边……哦，我听说了，是因为我的委托和大型事务的时间撞了，所以我这委托你就暂时接不下来了吧？是的，但我想在这场事务中加入点狮吼叫的元素，帮您……哎，不用不用，你们准备你们的就行了，不用为我这小店费心。对了，这位是……看来羚羊是又交到新朋友了呀。啊，来尝尝这个，这是我推出的新品。尝尝吧，漂泊者，这顿饭我请，老板的手艺一向很好。认识一座城市最快的方式就是先认识它的美食。好吃，老板，你这小吃能在晚上表演时给观众们提供吗？光看演出不吃点什么也没意思啊。我还是想做点实际的，给您的店铺拉拉人气。哎呀，那可就是我的荣幸了。只是，怎么了吗？哎，不知你们听说了没有？最近野外有个叫丁令当狼兽的怪物一直在活动。丁令当狼兽？哎，是啊，这个名字听起来还挺可爱的吧？但实际上，它可是那种无恶不作的大怪兽。据说，它在捕猎时会发出丁令当狼的声响，而且它的长牙有半米多长，尖锐的利爪能轻易地撕碎任何猎物。不对，丁铃当狼兽不是这样的。他是我的朋友。哎，我这小吃需要一种特殊的食材，但就是因为那个丁铃当狼兽，最近所有的肉类货源一直都供不应求。其他的进货渠道呢？还剩下唯一的一个进货渠道，现在掌握在一个叫野兽帮的流放者团体手里。听说他们是能够和丁令当狼兽交流，所以才能受口夺食。但他们开出来的价格却是正常市价的五倍，简直比丁令当狼兽还不讲理。我这小店还没开起来呢，哪来的那么多本钱啊？
所以这个新品暂时还不能量产喽。啊，我没事。我突然想到还有一个委托没处理，应该是在茶馆边上，离得不远，得赶紧去处理了。对不住了，漂泊者，我先离开一下，马上回来。林阳他还是老样子。哦，你刚和林阳认识，等以后习惯就好。他这人啊，就是比较随性，往往是想到什么就去干什么了。啊，不过也没别的，他就是喜欢帮助别人。经常能看到他在巷子里窜来窜去，不是在帮别家干活，就是在去帮助别家的路上。身子灵活，手脚麻利，力气又大，干什么都不成问题。大家都受了他不少帮助，倒是他经常一不注意就弄伤自己。虽然他自己总是笑着说没事儿，但我们心里看了其实挺不好受的。漂泊者，能不能麻烦你去看看，帮忙搭把手？之后你来我的小店吃饭，我帮你免单。好嘞。林阳说的茶馆就在居民区里，穿过这个广场再往里走走就能看到。找错人了吧？我从来都没发过什么狮子舞需求。漂泊者，你怎么过来了？什么？这可不行！你垫付了多少？我补给你。哇，吓坏我了！要是让别人知道我让客人帮付了饭钱，我的名字是会被钉在荆州的耻辱柱上的。之前我收到过一个非常奇怪的事务委托，委托中什么要求都没提，只留下了一个落款，城南贝氏。会是你的父母为你预定的吗？不可能的，如果没有别的事我就先回去了。等一下等一下，贝氏，你是不是还有一个哥哥？你怎么知道？与我通讯的委托人是一个年龄偏成熟的男生，结合城南贝氏的落款来看，结论只有一个了。贝氏，你是遇到什么情况了吗？我是瑞士团的林阳，这位是漂泊者，你可以相信我们。我的哥哥贝季从一周前开始就没有回过家了。一周前正好是我收到这份事务委托的时间。你最后一次见到他的时候，他有什么反常的表现吗？我和我哥哥已经冷战了很久了，我连他最后一次出门是什么时候都不知道。但这段时间哥哥经常会给我寄来一些包裹，里面装的都是些奇奇怪怪的东西。这个包裹里装的是清芬草，不过已经不新鲜了，连最标志性的香味也一点都闻不到了。这些瘦肉虽然冷藏得很好，但内部已经近乎变质了。还有别的东西吗？有次哥哥来信时还提到他在跟一些自称野兽帮的人混在一起。因为我担心哥哥真的做了什么坏事，如果我报了警他就会被抓起来。这个野兽帮的确很可疑，先前叮铃当啷兽的传闻也和他们有关。不过这几件包裹上的寄件地址都不一样，这下可有点难办了呀。
原来如此，漂泊者，你真聪明。为师，你哥哥的事就交给我吧。那个，我也想一起去，可以吗？为师，我能理解你想要找到哥哥的心情，但野外环境险恶，加上最近残像潮频发，万一遇到无阴区扩张之类的事件，我也无法保证你的安全。我不怕，我以前也是一名先行公约的成员。先行公约的人从不惧怕困难。可是我，如果你执意坚持的话，那就要看看漂泊者的意愿了。他的实力强大，如果他也愿意同行的话，我们就多了一份保障。遇到危险的事，我不太想将朋友牵扯进来，但事发突然，漂泊者，我还是想请求你的帮助。漂泊者，我也知道突然拜托这种事会有些冒昧，但还是拜托你了。太好了，谢谢你，漂泊者。负责往我这里派包裹的一直是同一个物流员，我知道他的驿站在哪里。那么事不宜迟，漂泊者，准备好了吗？应该就在这附近了。等一下，我听到了求救声。那边有人被细猿围住了。谢谢你们，多亏你们来得及时。没有受伤吧？我还好，没什么大碍，其实也可以直接逃走的，只是这些包裹就要遭殃了。那是当然，我们呜呜物流格言就是使命必达。我们现在正在找一位失踪的寄件人，想从你这打听一点线索。恩人方才救了我，我一定知无不言。啊，这个包裹，我不认识。哦，可是从他的物流轨迹来看，这个包裹是从你这儿直接发出的。有可能是搞错了吧？嗯，好吧，那我们再换个问题。丁令哐啷兽啊，我记得是最近传得特别火的那个怪兽。是。丁令当啷兽吧，叫什么有区别吗？反正都是害人的野兽。据说它们长着长长的牙齿，利爪可以轻易撕碎猎物。但是有个叫野兽帮的流放者团体，说是可以和他沟通，所以居民们都在出钱拜托他们让丁令当啷兽不要搞破坏了。恩人，这就是我知道的全部了。我还有最后一个问题，你知道这个野兽帮，哦，或者叮铃当啷兽在哪里活动吗？我们是有原则的，客户的信息我们是绝对不会泄露的。不过我听说，这个叮铃当啷兽好像经常在山腰处，一个位于歪倒大树附近的营地里活动，也有人经常能在哨塔上目击到它。原来如此，我知道了，谢谢你。恩人，我想再提醒一句。那头野兽真的很危险，你们一定要小心啊！而且，它可能不止一头。放心吧，
如果真的有不止一头叮叮当啷兽，我倒是一定要见识一下了。完全是一些没什么用的信息呢。我们现在可以知道，这个野兽帮和叮叮当啷兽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，而且看刚才那个快递员的神情，他应该是出于恐惧才不敢将一些情报告诉我们，但至少他还是给了我们一点线索，比如叮叮当啷兽的出没地点。哎，可野外这么多营地，仅凭这种模棱两可的话语，这种位置可怎么找啊？跟我来吧，路上多注意观察周围。山腰、哨塔、歪倒的大树，这三条线索已经足够了，就在前面，我们四处寻找一下吧，尽量注意隐蔽。从这个营地的规模来看，这里不像是有帮派或者是团体聚集的样子。歪倒的大树应该就在前面，我们再往前走走吧。别被他们注意到，路上的这些灌木丛记得尽量避开，别发出声响。上次的事办得怎么样了？老大，你还别说，这叮铃当啷兽的传说还真好用，竟然真的找到他们了。嘘，我们小心一些。看到这些灌木了吗？按照这类灌木的生长习性，它们绝不会生长在这种空旷的地方。这些灌木是人为的，很可能是他们的某种警戒装置，下面藏着陷阱也说不定。我们就在这里，先听听他们在说什么吧。还有那个刚来不久的新人，别的不说，干活还是挺利索的。就是好奇心太重，一来就要打听叮铃当啷兽什么的。既然他这么想找叮铃当啷兽，那就让他去找好了，剩下的让他自生自灭吧。老大，这次要对付的那家伙听说是个硬茬子，叮铃当啷兽的传言他应该是不会信的。不信？你让兄弟们带上家伙把他打一顿再问他，打完不就信了吗？高，还是老大狠呢。你呀，也还是太年轻了，根本不明白人们怕的才不是什么叮铃当啷兽。哼，算了，这次我也亲自去会会。走了兄弟们，抄家伙。哦，他们是走了吧？不，再等等，他们还没走远，我还能听到他们的呼吸声，警戒性很强嘛。不过作为野兽，他们还是嫩了点。好了，这下他们已经彻底走远了，我们去现场看看吧。这是哥哥的通讯装置，怎么会
难道哥哥真的和这帮坏蛋混在了一起？北师，你的哥哥在你心中是个什么样的人？有点胆小，做事又过分谨慎，但心里没有什么坏心眼，也很心疼我。北师，耳朵和眼睛有时是会欺骗我们的，很多事情我们都需要用心去感受，用逻辑去思考。事情的真相也许并没有看上去这样简单。我明白了。漂泊者，你那边有发现什么线索吗？这只是一只成年碎疗蛛的尖牙而已，的确比一般生物的尖牙要大一些，看来他们就是用这个来假装叮铃当啷兽真实存在。还有这些兽肉不仅散播谣言扰乱人心，甚至还要变卖这种变质的食材，我也很生气。当务之急还是寻找有关贝蒂下落的线索，但同时还有一个问题，必须跟上野兽帮，看看他们要做什么。听他们刚才的计划，可能下一个受害人又要出现了。这样最好。野兽帮的人非常警觉，但我比他们更熟悉野外的环境，这项任务由我来做更合适。如果你和他在一起行动，我也就放心了。如果有情况，我会呼叫你的。你也要保护好自己，漂泊者。这个通讯装置应该还能使用，说不定有哥哥留下的信息。我试一下。有了。对不起，北师，哥哥阻碍了你的梦想。也许你是对的，你的哥哥不过是一个自私的胆小鬼罢了。我不奢求你的原谅，但即便如此，我也还是想为你做些什么。再见了，北师，我会为你杀掉叮铃当啷兽。是我哥哥。应该是因为我加入先行公约的事吧。我哥哥曾经极度反对我加入先行公约，但那曾是我的梦想，所以我就和他因此大吵了一架。我也不知道这些事他从来都没有和我说过。啊！不，一定是叮铃当啷兽。我的这个铃声很熟悉。前段时间我在野外执行任务时遭到了残像的袭击，就在我快要跑不动的时候听到了这个铃声。之后发生了什么我已经记不清了，那时我的大脑已经被吓到一片空白了。我只记得在听到铃声之后，我只能头也不回地逃跑，那铃声一直跟在我的身后，直到我跑到安全区才消失。如果我没能逃掉，可能已经被叮铃当啷兽吃掉了吧。所以错不了，一定是叮铃当啷兽。好，我和你一起。